嗨，欢迎收看探秘未知世界，我是洋洋。自上世纪90年代以来，各国之间对太空的探索和竞赛进入了白热化的阶段。不仅不少大国想要早日在领空上布置自己的眼线，就连不少后起之秀也想从太空探索中分一杯羹。就像韩国，但奇怪的是，对各国来说，飞行员的男女比例都是非常失衡的，男性比女性多得多。这源于生理上的差别，但韩国就非常特别了。明明有不少男性的宇航员，但首位登月的宇航员却是一位女性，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当然了，女性宇航员在现代太空探索中并不少见，但在早期的太空探索中，技术水平远不如今天。太空中的很多突发情况，不少国家都会倾向于派遣男性宇航员执行任务，就连韩国也不例外。据报道称，当年韩国派遣了最早的两位候选宇航员里面，男性宇航员高山作为首选，女性宇航员李素妍作为候选，同时接受俄罗斯赫赫有名的宇航员加加林的训练，并准备接受与俄罗斯合作的国际空间站任务。但在训练过程中，男宇航员高山多次违规，甚至想要把俄方的机密文件偷运回国，这样缺乏合作精神的行为让俄方强烈质疑高山的个人品质，因此俄方强烈要求让李素妍代替他去执行本次空间站任务。同时，李素妍虽然作为女性宇航员，但在训练中的表现巾帼不让须眉，表现优异。就是这样，李素妍成为历史上首位进入太空的韩国人，也是世界上任意国家中先于男性宇航员进入太空执行任务的女性，确实是所有女性的骄傲和学习的榜样。不知道各位小伙伴对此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关注探秘未知世界，留言与我讨论。我们下期再见了。